强调说什么？上帝啊，耶稣啊，我所做的都跟上帝方向不同，背道而驰，所以我被钉十字架是应该的，因为呢，我就是跟上帝怎么样不同方向。他就跟主耶稣祈求说什么？主耶稣啊，你的国降临的时候，求你纪念我，因为他选择了十字架，耶稣的血就可以洗净这个强盗的心，就可以赦免这个强盗的罪，耶稣的气就为他而断。你知道，这位耶稣基督就成了那个铜蛇上的蛇，听懂吗？好，铜蛇上的他本身是无罪的人，可是却成了背负世人罪恶的蛇，听懂吗？耶稣成了一个大罪人，耶稣基督他的一生肩负了全人类的所有时间、所有空间、所有人的罪恶都归在耶稣基督的身上，所以耶稣基督成了一个什么？成了一条大毒蛇，听懂吗？所以是上帝把耶稣基督钉死，是上帝主动跟耶稣基督远离，因为圣洁荣耀的主不能够跟这位背负世人罪恶跟邪恶的这个蛇在一起了，听懂吗？好，所以当耶稣断气的时候呢，就把这些邪恶之气，把这些苦毒之气全部给怎么样？全部给切断了。哈利路亚！从今天开始，只要你选择十字架的复活的耶稣基督呢，你今天就得着什么？得着亚当夏娃当初被上帝吹的那一口什么气？生命之气，生命之气，圣灵之气。好，所以选择十字架，耶稣的血就为你流，你的苦怎么样就不会白白受。然后耶稣基督要给你断开一切属于世界的、属于鬼魔的、属于苦毒的气，全部给你断掉。然后耶稣基督怎么样？让他自己的生命被破碎，目的要让你的生命再一次恢复完全，让你的家庭呢也能够进入圆满。所以我们要感谢神，我们要选择十字架。那十字架呢？大家如果记得我刚才讲的，你看啊，拉麦，他说7倍跟70倍，是不是一直让他的子子孙孙活在什么？活在战争、仇恨、杀害的阴影当中，是不是这样子？你看撒旦魔鬼，他知道上帝的777呢是救赎、是医治、是永生，啊，因着他流血断气跟神的缘故，可是撒旦魔鬼要怎么样？他就要破坏777，他就让拉麦说什么？谁敢杀我，我杀他7倍；谁敢杀我孩子，我杀他70倍。所以呢，撒旦魔鬼他仿冒的结果呢，他整个那种仇恨的本质呢是依然存在的，所以我们一定要小心去分辨。好，在加拉太书，我们来看一下加拉太书第6章，告诉我们一个基督徒啊，一定要选择十字架。加拉太书第6章告诉我们，第6章的24节啊，第6章的，我们先看第5章24节。凡属基督耶稣的人，是已经把连肉体的邪情私欲同定在十字架上了。所以，我们每一个人呢，都有眼目的情欲、肉体的情欲和今生的骄傲。神教导我们说，我们必须要把这种邪情私欲，好吧，跟耶稣基督一同钉在十字架上。所以6章的14节，保罗的秘诀是什么？他如何得胜？他说，因为我在十字架上已经和耶稣基督同死了，所以我已经死了。那世界呢？虽然它就是五花八门、五颜六色，要来迷惑我、吸引我，可是我已经死了，我会对世界有反应吗？就没有反应了。这叫做同定十字架的得胜秘诀所以6章的14节，保罗说什么？但我断不以别的夸口，只夸我们主耶稣基督的十字架。因这十字架就我而论，世界已经钉在十字架上了。那保罗还更积极的就是怎么样？就是我把世界钉在十字架上，然后我是活的，那世界呢已经死了，听懂吗？所以2种方法被动、主动、积极、消极，保罗都相互
去运用，目的是怎么样？保罗他要让十字架把他造成一个全新的人。好，我们再看这个哥罗西书第2章15节，哥罗西书2章15节，这里更棒的，圣经说耶稣基督即将一切执政的、掌权的掳来，明显给众人看，就仗着十字架夸胜。所以十字架呢，是得胜的标志，是荣耀的记号。可是，在2000年前呢，耶稣被钉十字架的那个时代的观念是，任何人只要被钉在十字架上，代表这个人是什么？这个人是个罪魁，这个人是所作所为极其什么？极其不法。然后这个人呢，是一个该被咒诅、该被羞辱、该被弃绝这样的一个人。但是呢，因着耶稣基督，十字架成了一个圣洁的、慈爱的、公义的、荣耀的象征。感谢赞美耶稣，所以我们要选择十字架。当你像那个在耶稣右边的十字架选择耶稣基督的时候呢，你就从66的水流当中，666是一股世界的潮流，像巴比伦一样的，直到如今这个潮流越来越汹涌，越来越什么？越来越泛滥。可是呢，当你选择十字架的时候呢，你就仗着十字架夸胜，你就从666的潮流进入到什么潮流？进入到888的祝福的水流当中。哈利路亚！为什么进入888的水流当中呢？我们要看圣经当中第一次出现的原则。那第一次出现8这个字呢，请大家猜出现在什么地方？圣经当中第一次出现8这个字是在哪里？有谁可以猜出来？第一次出现8是出现在是挪亚一家8口吗？那你没有讲到8，那你只讲到说什么？挪亚有3个儿子跟3个媳妇，加起来6个，加上挪亚和老婆，所以8个，没有讲到8。所以第一次出现8呢，是在创世纪的17章12节，第一次出现8。那这个8的上下文讲什么呢？大家读一下哦。来，创世纪17章第12节，请投影的快点。你们世世代代的男子，无论是家里生的，是在你后衣之外用银子从外人买的，生下来第几日？第8日要行割礼。为什么不选择第7日或第1天？现在美国医院生小孩都是第1天，对不对？生下来就把你割礼，就把包皮给割掉了。那为什么当初上帝吩咐亚伯拉罕讲说要第8天，不7天，不6天，不第9天，而要第8天呢？原来近代医学告诉我们，的婴孩的血液当中有一个凝血素，对不对？血小板凝血素呢，是在出生第8天的时候呢，分泌最旺盛，而且痛感的最轻微。所以上帝为了要体面这些什么割包皮的男子呢，减少疼痛，快点凝固，所以跟亚伯拉罕讲说第几天行割礼？第8天。所以上帝呢实在太怜爱我们了，舍不得我们痛苦啊。所以呢，第8天割礼，那割礼之后代表什么？代表肉体已经割除了邪情私欲，肉体已经被对付了，所以就有一个新的生活，一个新的生命要怎么样摆在你的面前。所以你的所行所为呢，就要有新生的样式，要有新生的话语，要有新生的生命流露出来。在基督耶稣里，你成为一个新造的人，可是你要宣告，你要活出新的样式出来，价值观要开始新，思想意念要开始新，金钱观、爱情观要开始新，全部新，然后新到新天新地啊！所以求主帮助我们。8是一个什么？一个新生的、一个重新的开始的一个数字。那8呢？好，很特别，888就是希腊文耶稣这个名词呢，它加起来数码就是888。耶稣呢，他做了什么事情呢？我们来回到大纲，回到大纲。耶稣是全世界。耶稣是古往今来唯一有资格、有权柄定你罪的人，对不对？对。可是这样的一个完美的圣洁的人，竟然甘心情愿的为了我们上十字架，是他自己选择上十字架。如果
他不心甘情愿被钉十字架。请问谁有能力钉他十字架？钉他不死的，是他甘心愿意为我们流血，为我们断气，为我们舍命。为什么呢？因为888是每一个人所爱的，不但中国人爱，其实世界各国我相信都爱，都爱。那666是有一个印记，那个印记呢，怎么样？是在额头，在右手上。其实生命记呢第11章18节，摩西律法当中早就告诫吩咐我们，子子孙孙呢需要把神的话语放在哪里？额头。放在额头，放在右手上。所以啊，你如果去耶路撒冷，如果你去哭墙，你会看到那边有好多的人，额头上戴着什么？戴着一个方盒子，里面装什么？里面装着头发。他右手上也会放一些什么坠子啊，上面写什么？有写神的话语。所以呢，的确这是一种印记。可是撒旦魔鬼呢，他也仿冒要给你盖印记。可是你盖谁的印记，你就归属于谁，对不对？一本书，如果我盖何志平的章子，这本书是谁的？你的，就是我的书了嘛，对不对？所以撒旦魔鬼呢，他也要认为说，你只要盖上他的印记呢，你就会蒙恩，就会得福啊。其实那是欺骗你的。那个666的确，就如同所罗门王的666他连得，的确会带来一些什么所谓的财富。可那些财富是什么财富？是来自于巴比伦的，来自于敌基督的，来自于撒旦魔鬼的。那是不但不能够让你去享受，而且会带来咒诅，如同当灭之物一样的带来咒诅。所以求主帮助我们晓得，我们必须要选择信靠耶稣基督。耶稣基督他要带给你的，首先就是让你无罪一身轻。跟你旁边讲，无罪一身轻，无罪一身轻。真正的自由是选择和得着能力，能不犯罪。哈利路亚。所以圣经当中没有告诉你说不能抽烟，没有告诉你说不能喝酒。但是当你真正的被神得着，当你真正选择十字架的时候呢，你就有一股上头的能力，让你能不抽烟，能不喝酒，能不犯罪，能不上网。那最近这个 Pokemon 对不对？Pokemon Go， 哇，翻译的多棒，叫什么宝可梦，对不对？到处抓精灵。可是你一去跟它连接，你知道吗？你就跟谁挂钩？就跟巴比伦挂钩。大家晓得，目前的这个电脑游戏啊，有一个叫做 LOL 英雄联盟，在游戏比赛当中呢，常常会出现666的网络用语。那为什么会出现这个呢？它也是用中国人6代表什么？很溜，很给力，然后很厉害，然后很老练，然后很牛逼。所以666变成什么？就是那个溜达的溜，然后或者牛。你看看撒旦魔鬼多厉害呀！现在这个666的网络的口头用语呢，已经风行在世界各地的中国人的这个网络游戏的用语当中，你就晓得撒旦魔鬼呢是无孔不入啊！而且这个666大家晓得只要出现3次的666，代表什么？祸灾！你以为你蒙福了，你以为你中奖了，你以为你发财了，你以为你享乐了、开心了、舒服了，其实呢，那里面都是毒药，虽然外面是糖衣。所以我们要小心啊，要谨慎啊。那888的祝福是什么？是什么？是圣哉！真神跟假神最容易的分辨，就晓得你选择的这个信仰到底会不会让你继续放纵自己，会让你自我膨胀，会让你怎么样自己成神，那就是假信仰，那就是假神。假神就让你怎么样自私自利，什么，然后自义自大，然后自我膨胀，就是假神。那真神是什么？叫你要怎么样？要舍己，要圣洁，不能犯罪，不能说谎，这是真神。所以888呢，带你进入一个赦罪的恩典当中。你在信耶稣受洗之前所有的罪，你知道吗？当你受洗的时候，全部一笔勾销了。哈利路亚，何等大的恩典福分！可是信耶稣受洗之后，是不是保证你就不会再犯罪了？罪恶的
这个源头撒旦魔鬼是极其厉害的，就如同地心引力一样的，不断的吸引你，让你下沉、下沉再下沉。可是呢，当你一直积累圣灵的水流，让那个水位一直提高的时候呢，那个浮力就如何呢？就自然胜过地吸引力了。你刚信主的时候呢，你晓得吗？你的浮力还很浅。你说嘛，今天我们目前这个地方，如果这个地毯当中只有半寸的水，有没有什么浮力？只有1寸的水，有没有什么浮力？没有。那如果有1尺的水呢？如果有这个10尺的水呢？哇，那浮力太大。所以我们要不断的读经，不断的祷告，不断的求圣灵充满，然后我们的水位就怎么样？水位就越高。水位越高的话呢，那浮力如何？浮力就自然战胜了那个罪的权势跟罪的引力了。哈利路亚！所以我们要进入888的权柄、恩典、圣灵的洪流当中。这个洪流呢是赦罪的洪流。所以我们不小心跌倒犯罪的时候呢，我们就圣餐礼拜非常重要，来到这里求主耶稣的宝血再一次赦免跟洁净。好，所以这就叫做赦罪之恩。第二呢，叫做医治你的一切疾病。哈利路亚！出埃及的所有200多万人都不生病的。所以如果你真正信耶稣，你真正出埃及的话呢，基本上你从头到脚应该是没有任何疾病的。所以我们求主帮助我们，神要医治你的一切疾病，而且要医治你的人际关系，跟医治你的财务状况，还要医治你的最重要，让你跟神的关系怎么样？亲密连结合一。所以求主帮助我们，这是耶稣基督所带来的恩典福分。那最大的恩典是什么呢？耶和华所命令的福就是永远的生命。哈利路亚！神命令说，你只要选择777，你自然而然站在哪一边，你就自然进入888的洪流当中。888的最大福分是什么？永远的生命。这耶和华所赐下的、所命令的福分，要给这些选择十字架的人。哈利路亚！所以求主帮助我们，弟兄姐妹们，启示录实在值得我们好好来思想，好好来研读。那启示录呢，不是给我们看一些故事，或是一些预言。启示录最重要的目的呢，也是让我们知道整个世界是2个对立，光明黑暗，大爱仇恨，然后什么得失赚赔，真假，祸福生死，你要选择666，他会欺哄你，蒙骗你，暂时好像很开心很快乐，好像也蛮享受的，最终的结局呢是死亡跟沉沦。你只要选择十字架呢，神就预备你，引导你，用慈神爱所来帮助你怎么样享受888的极大的、永远的、真正的福分。所以求主帮助我们，我们一起来祷告。哈利路亚！天父，我们求你帮助我们，今天听到这篇道理的人，能够有智慧、有信心，分辨真假，不落入666撒旦魔鬼的圈套跟迷惑当中，让我们每一个人愿意积极主动来背起十字架，来跟随主，让十字架来支配管制我们每一个人的思想、意念、情感跟意识。主啊，让我们知道耶稣基督是被杀的羔羊，耶稣基督要迎娶的心腹也是被杀的心腹。主啊，求你帮助我们，身体生命当中同样有被杀的记号，好让我们将来在新天新地，在新耶路撒冷当中能够有份有权，蒙主所纪念。如此祷告，奉耶稣基督宝贝圣名，阿们。